嗨，大家好，我是探平叔。今天是2025年11月18號。這一期咱們繼續胡聊胡適、胡指、胡威，還有胡一靜老師今天的胡適延續了上一周走勢，是繼續下跌。11月18日，市場全天震荡調整，三大指數低開低走，滬指、深成指盤中跌超1%，截至收盤滬指跌0.81%，深成指跌0.92%，创業板指数跌1.16%，沪深两市3585家下跌，1245家上涨，也就是说80%的股票是下跌的。两市成交額1.9萬億以上，比昨天比上個交易日略多一點，也算不上是放量下跌胡適創了10年新高之後連着3天的這種下跌走勢不太好看但是這2天下跌確實情有可原，也就是外圍市場呈現一個崩盤走勢胡適還是沒能走出自己的獨立行情呢。今天我看這個媒體報道，日本東京股市日經225指數暴跌1620點，跌幅是3.22%比咱們這個要慘烈我看網上有很多人都在哀嚎整個11月份已經賠得稀里糊塗了稀里嘩啦散戶已經感受到了什麼叫牛市。有很多網友居然懷念起3000點以下的日子，說3000點以下雖然也這個賠錢也割肉，但是說反彈那大家都有份兒，散戶手上的票也能反彈。而這個4000點這個像個收費站來來回回都要收錢。有網友說這4000點不是收費站，是停車場，停在這兒也要收錢。還有網友說這個主力專門繞着散戶走，散戶多的股票它就是不漲，反彈也不彈。現在莊家主力跟10年前已經不一樣了，人家充分的運用大數據，什麼量化各種這個先進的人工智能，首先用在割韭菜上面，对吧？大家知道这個 DeepSeek 出生自哪裡，对吧？大概其也能明白一點。過去莊家就像那個打魚的，開個小漁船出去了，靠的是人工，靠的是經驗，對吧？哪兒有魚追蹤魚，對吧？現在呢，現在根本就不是，現在用各種高科技用雷達，用聲波，什麼声納，各種先進的設備，直接就能給魚群定位，魚往哪兒跑，有多少，精準捕撈，精準收割現在資本市場也一樣對散戶是精準收割，所以說賺錢的散戶非常少。我今天看到一組數據也不知道真假這個華西證券，我看有人截屏的這個大家只是參考一下，說中國證券業協會數據顯示，2025年前10個月有81%的散戶虧損，人均虧損2.1萬元，其中10萬元以下小散戶虧損比例高達99%，與之對比，能實現正收益的散戶僅佔19%，其中年化收益率超過15%的不足5%，凸顯賺錢能力的稀缺性。在2025年 A 股市場，能實現年化30%以上收益的投資者不足0.5%，也就是你拿個10萬塊錢來炒股，應該來說沒有賺錢的。大家記住了，這可是牛市今年1月到10月的妥妥的指數牛市，沙灘上建高樓，這個數字就告訴我們真相。所以我在節目裡面不厭其煩的說，指數牛市和散戶賺錢那是2個概念，這是2件完全不同的事情，千萬不要誤以為指數牛市或者所謂的牛市你就能賺錢，熊市你要賠錢那是必須的，對吧？人人有責。但是牛市你未必賺錢。你看這個華西證券轉發的這個中國證券業協會的數據，這個已經說明問題了你琢磨琢磨今年這個大牛市情況下，指數漲了20%吧前10個月81%的散戶虧損，人均虧2萬1。前幾天按照現在市值算所以這就是這個反差非常大的地方。現在的市值是130萬億吧，增加的市值，你把新發的幾隻股票去掉，然後你再除以今年是大概2.5億散戶持有的賬戶增加的市值除以2.5億，好像得到是3萬多嘛。有一天節目咱們說了，按照平均每一個散戶人均賺3萬，但是實際上呢，对
對吧？你那個是大概的算增加的整個市值除以所有的這個散戶，你算的是咱們得出一個人均賺3萬，但實際上是散戶啊人均虧2萬。那到底誰賺了？把你今年的收入跟首付放在一起平均一下，对吧？你的工資只有1萬，但是人均平均一下变成2萬了。實際上你今天還降薪了，只有5000，就這個概念啊。那誰多賺了呢？就首付也多賺了一點唄，就這麼簡單。所以說啊，這麼一看的話，咱們要知道這個國家隊、這個社保基金、保險基金不負众望啊，不辱使命，既維護了指數，又賺到了錢。從這一點說，我還是很開心的，對吧？因為這都是咱們養老錢在裡面，社保基金啊，你不能讓他賠錢吧？還有國家队的錢，国家队的錢都是有成本的，你看又維護了指數，又賺了錢。只是散戶賠點錢，2萬1啊，我是這麼說的啊。我個人認為這個也不算多吧，因為現在你隨便小孩上個輔導班10個月也得2萬多吧，你這就相當於上了輔導班，對吧？又学到各种什麼算力，各种什麼芯片，各种咱们遥遥領先半導體，什麼 GPU 人形機器人，這玩意你要是上學，你不得花錢嗎？所以總體上啊，作為金融消費者，10個月花了2萬1，平均1個月2000塊，其實不多，對吧？如果把心態調整好了，這也沒啥，但學習嘛，對吧？你再想一下啊，這個肉爛在鍋裡面，你賠了，社保賺了錢，社保到時候給你發退休金，這不挺好的嗎？就是胡一靜老師啊佔了便宜，為什麼佔了便宜呢？他股市又賺了錢，他退休金又發得多，這個像這樣的幸運兒是少數啊。我們再看看這個瑞銀啊，他是怎麼看待咱們胡適的？這個財聯社報道啊，11月18號啊，說瑞銀預計明年中國股市將迎來又一個豐年，股價表現更多由盈利驅動。說實話啊，這樣的豐年不要也罷，這對小散戶來說，對吧？又是割肉的一年呢，又是要交學費的一年。瑞銀投資銀行中國股票策略研究主管王宗豪在2026年展望報告中指出，預計中國股市將迎來又一個豐年，因包括創新領域發展等許多有利的驅動因素，將繼續支持市場。明晟中國指數明年末目標位為100，較當前有14%的上漲空間。這個王宗豪預計啊，他說這個創新領域發展、民企和資本市場的支持政策、財政持續擴張，以及在寬鬆的貨幣政策下流動性充足，以及國內外機構投資者潛在資金流入將繼續支持市場。不過，這些因素不太可能像今年那樣大幅提升估值倍數。預計2026年股價表現更多將由盈利驅動。中國公司2026年每股收益將增長10%，這估計是他拍腦門拍出來的啊。他怎麼知道咱們上市公司明年每股盈利增長10%呢？他說認為啊，由反內卷措施和折舊攤銷費用下降所拉動，看好互聯網、硬件科技和券商，同時移除高股息股，因其收益率降低。這個就是個悖論啊，就是你比如說銀行股，它的股價漲得那麼高，但是它盈利能力，我們假設它沒下降吧，好吧，這個也不容易了啊。目前這個情況，比如工行、建行，它每年盈利沒有降，這已經就是實屬不易。但是它股價漲了1倍，對吧？那的股息率，對吧？它的收益率是不是下降一半呢？那就不會有機構再去買了，不合算了。沒有機構再去買，還有人拋，對吧？有人要套現呢，到期了那些基金、社保那些這個保險公司的錢到點它套现出來，那怎麼辦呢？就像茅台一樣啊，開始往下走。哎，這一天會到來的啊，這是沒有辦法的事。你總不能讓這個6大國有大行明年利潤還要翻1倍吧？那其他的實體也別幹了，對吧？那整個的全國的錢都讓銀行賺了算了。這個瑞銀說啊，他說隨着明年全球增長改善，加入看好部分出海股票，全球 AI 相關股票的回調可能會拖累中國科技股，但一些因素或能緩解這一影響。說科技行業的國產替代進程不太可能受到任何全球科技行業放緩的影響。中國科技股的估值仍低於全球同業，這就是瑞銀啊，還是看好科技股。
瑞银就是现在不看好这个银行高股息的这些。一家之言啊，明年又是一个疯年呐，不知道这个散户们钱包有没有准备好？根据万德的数据显示啊，他说融资客加仓电力设備行業超40億，什麼意思啊？實際上現在市場裡面啊，漲得好的股票很多都是場內的資金啊，場內的這些人融資融券，就是兩融客戶啊搞出來的。萬德數據顯示，上周電力設備行業融資餘額增加超40億元。A 股市場融資淨買入金額最大的股票為寧德時代，淨賣出金額最大的股票為特變定工。實際上都是這些融資盤在炒啊，加槓桿的。今天啊，第3根陰線，明天後天再來2根陰線，這個融資盤就要暴雷，就要這個奪路而逃啊，就要踩踏。這個融資盤買入這個寧德時代也很有意思啊。這個寧德時代現在正好在風口浪尖上。為什麼在風口浪尖上呢？首先是啊，這個摩根大通啊開始背刺寧德時代。新浪證券報道啊，摩根大通下調寧德時代目標價。摩根大通指，隨市場熱烈討論寧德時代最新訂單，投資者對其明年產能預期亦隨之上升。該行仍將寧德時代視為內地電池產業鏈的首選股，但考慮到寧德時代 H 股仍較 A 股有10%溢價，預期 A 股 H 股差價會在 H 股解禁下收窄，故降其目標 4.2% 至575港元，評級中性。這個摩根大通啊，一邊說投資中國股市，看好中國市場，對吧？一邊在寧德時代上面提桶跑路啊，下調目標價嘛。當然了，他說的這個寧德時代啊，下調主要是很多股票解禁，很多大股東啊，戰略投資者到時候要拋售，要減持，也到了解禁期嘛。關於這個寧德時代減持啊，好像今天股價也跌了嘛。這個證券專家劉繼鵬啊，他有話要說，大家看視頻啊。大盤已經連續2天下跌了，同時今天又有17家公司發布了減持公告，其中以寧德時代為代表的5家就將減持225億，最多的一家減持184億。最近股票站上4000點之後，已經是3起3落了。股票上4000點需要更大量的資金，也需要克服掉制度上的一些缺陷。我今天是想提一提大股東的減持問題。從歷史的角度看，中美兩國的股市在08年前後，股票都到了6000多點。首先，由於要市價減持國家股，股價從2001年的2220點左右跌到了998點。以後由於對價的股權分置改革，使我們的股指躍上了6124點。而美國呢，則是由於2008年金融海嘯，使股價從12000點跌到了6470點。17年過去了，美國股票已經漲到了48000點，漲了8倍啊！而我們的卻從6000多點跌回到了3000點，這到底是為什麼？是缺錢嗎？是宏觀經濟不好嗎？即便今天我們的經濟也是美國 GDP 的2倍，所以一定要找到中國股市17年低迷的內在原因到底是什麼？減持政策由於對價時間不一樣，非流通股先把3股給流通股持有人，非流通股則要鎖1扒2，即12個月後可以流動 5%，24個月以後流動 10%，3年以後才能全流通。對價時間的不統一，肯定股市將在蘇房股之後就處於低潮。果然09年前後就跌到了1665點，並長時間在3000點徘徊，多次跌到了3000點以下，直到今天。我今天提出的根治大股東減持的治本方略是關於大股東的減持問題。大家請看這張圖，我們主板有3200家，科創類的有2260多家，合計有5400家上市公司。而股本總額呢，主板有6.84萬億，而科創板類的是0.93萬億，合計總股本是7.77萬億啊！大股東3年，高管1年以後，股份就變成可流通了。現在
高達7.19萬億股，占93%。今天面臨的形勢是93%的股份都是可流动的。现在为什麼沒有都流動出來呢？是因為要流動就得上報，現在不能批你啊，等到股價形勢好了才能讓你流。股市一過4000點，第一是怕股市上漲得太快，第二從某種意義上也覺得大股東既然3年可流動，不然流動覺得有點理虧，所以開始讓大股東紛紛出來減持，並且用大股東減持來調節股指，這是非常不可取的。你批誰不批誰啊？93%都流動了，因此不管是現在核准大股東的減持，還是說默認大股東的契約減持，契約減持就是把股本總額1%以上的股份以80%的價格賣給一個機構，這個機構拿到6個月就可以流動。可以預見，未來6個月以後，這些股份就都能流動了。我們未來的形勢仍然不樂觀，必須找到大股東減持的治本方略，被大股東和中小股東都接受。我在這裡首先提到的就是要新老劃斷。首先，未來的上市公司不要再一股獨大了，凡是新申請上市的大股東一律要降到30%。我們培養的是现代股份公司，而不是2代家族企業。減下來的股份減給公私募的股權基金，還有 PEVC 這些基金，我們要培育，他們是資本市場的孿生兄弟啊！而且基金它也不是個人的，它是分散給基民的。如果一家公司將上市，那麼基金肯定願意要你的 Pre-IPO， 關鍵是價格怎麼確定，只有雙方協商。由於還沒有 IPO，所以這個價格一定會低於 IPO。由於這是存量股份的轉讓，大股東們獲得了一筆創業利潤。這樣做的好處就是大股東上市之前就得到創業利潤了。對存量的這5400家怎麼辦？一句話，不能再讓他們低價減持了，把上市公司幹砸了，就是大股東逃跑了，套現了大量的資金。大股東只有先解放中小投資人，才能最後解放他們自己。因此，一定要讓大股東都設定一個預設的可流通底價，这個底價只能高不能低。比如說，今天中國的證券化率只有 0.18%， 即股市的市值和 GDP 的比值。现在股票的市值不到108萬億。GDP 值是135萬億，這個比值也就是 0.18。美國這個比值是 2.4， 日本這個比值是 1.9， 印度是 1.4， 我們只有 0.8， 是說不過去的。所以就參照中國股票市場的證券化率是1的背景下，讓大家推出自己的預設可流通底價。比如現在的市值是108萬億，對應的點數是4000點。如果證券化率是1的話，市值就要搞到135萬億，和 GDP 一樣。那135萬億對應的大盤股指是多少呢？是5000點。如果某公司的股價在4000點時，股價是20塊，那5000點時你是多少錢呢？就是25。所以這個25塊錢才是大股東減持的基本價，你只有在25塊錢往上你才能減持。每個公司如果都瞄準這樣的5000點價格，努力做好上市公司，大盤不是就能夠繼續上漲了嗎？這個劉繼鵬的這個觀點一如既往啊，也就是對大股東的減持要做限制。他這個完整的視頻你可以自己去找他的這個微博上有，可以自己去看。但是我的觀點也比較簡單，只要我們還在討論大股東減持，認為大股東減持有害市場健康，对吧？那這個市場它就不是個正常市場。那資本講究的就是流通嘛，你大股東他也是資本的，大股東跟個人是一樣的，你憑什麼不讓人賣啊？你只要不讓人賣，就說明這個股價不值這個價，對吧？你還是讓你先走唄，讓小散戶先走。這個市場啊，因為它是扭曲的，所以大股東多少錢賣它都賺錢。你大股東也就是散戶是通過什麼呢？通過股票漲才能賺錢。但是大股東來說，他股票漲不漲，他都有辦法賺錢。所以說大股東跟小股東不在一條船上，這個本身就是個問題。所以你老是想把這個大股東限制住，不讓他賣，不讓他賣，他沒有積極性。你不讓他賣，
那你容许不容许人家抵押？我手上股票能抵押吧？你也不让人抵押，那人家这資產有什麼用啊？不讓賣也不能抵押。好，你容許我抵押那可以啊，我給銀行借錢把這押出去，然後銀行的錢還不起，不還了，銀行你把我這個股票處置唄，那還不能賣嗎？也就是你靠賭是賭不住的，你設這樣的價格線那樣的價格線都沒有意義，你只要允許人家抵押，人家就押出去，最後來個違約，對吧？不還了，還不起，到時候法院拍賣的股票不一樣的要流通嗎？只有什麼時候呢？只有到大股東他捨不得賣，你現在讓他賣就相當於讓他割肉，他發自內心的，对吧？他就捨不得賣，他認為便宜了，对吧？我这股票現在才500多，我觉得他應該值5000才對，他要值5000，我現在賣它幹啥？你逼他賣他也不賣啊。所以說來說去啊，只要大股東減持在咱們这還是個事，那這個就標誌着咱們這個市場不正常不健康，對吧？但什麼時候大股東減持是個利好消息，那這個市場就好了。你大股東有愛心呢，对吧？他有錢他不賺呢，他這個股票現在10塊錢，他以後能漲到1000，他不要啊，他拿出來做慈善，对吧？拿出來賣給小散戶，小散戶你一拿，对吧？10年漲10倍、20倍，他這不是做慈善嗎？這個胡適很多企業一上市就是為了割韭菜的，人家整個的設計就是一個割韭菜的局，你不讓人家割，那他要重新設計啊。你每天啊都有證監會立案調查的，你看今天是科創信息涉嫌信息披露違法違規被證監會立案調查，這公司還有一個超過1億元的合同詐騙案在偵查中，涉及到合同詐騙案啊，十有八九那就我不用看啊，大概其跟这大股東占用還有這個財務造假有關係，圓不上了啊，沒辦法向那個審計啊把這事說清楚，那只好編造一個啊合同詐騙案，這個是做假賬的也一個通常手法。你看還有上市公司啊，又是被罰呀，葵花藥業以隱晦宣傳增高功效，因與貼牌廠商相關信批問題收警示函。近日葵花藥業古膠原鈣維生素 D 產品因在直播中使用話術隱晦暗示增高功效，引起社會廣泛關注。記者注意到，該產品為葵花藥業貼牌生產商上海海維生物科技有限公司所生產，而葵花藥業近期因未按規定披露與上海海維的關聯交易，受到證監會黑龍江監管局警示函。你說這都叫什麼事？總之啊，這個證券業協會啊給出來的這個數字啊，即使是牛市，81%的股民賠錢，現在人均賠2萬。如果你啊賺錢了，那你是那20%裡面的人，可以見好就收啊。即便是這20%的人往下走啊，未必能賺到錢。那個數據是截止到10月的，現在11月這半個月啊，恐怕更多的人進入虧損了，因為越來越多的人後悔啊，沒有及時收手，正應了這個《紅樓夢》啊，賈雨村閒逛啊，走到那個智通寺啊，看到了一副對聯，這個對聯就是叫身後有餘忘縮手，眼前無路想回頭，這個就是廣大散戶的這個寫照。好，這期節目啊，我們就聊到這裡，感謝大家收看。如果喜歡我的節目，歡迎訂閱、轉發，也可以在下方留言評論，謝謝大家。